是空姐，我是厨师，我是外送员。穿上各种职业的服装，小朋友一字排开，还有防疫人员跟拿着听诊器到处跑的小小医师。请你不要动！不止小朋友，大人们也全都变装，一路上欢笑声不断，连90岁的曾祖母也扮成了空服员。空中小姐。彰化鹿港的潘氏家族四代同堂，大年初二回娘家有个传统，就是变装秀，希望娱乐一下长辈，让大大小小都能感受到过年喜气。前年我们就有那个复古趴，比较不一样类型的，所以我们决定今年要就是来办一个职业趴。50多位亲友，每个人不管扮成什么行业，都没忘记把口罩戴好，也借过年这个机会向各行各业辛苦的防疫英雄致敬。大爱新闻彰化综合报道。